刹车异响，奔驰登场。奔驰刹车片的异响啊，想必已经成为车主的家常便饭了。那么，尤其是奔驰的 AMG 性能车型，像我们的 GLB35、GLC43，还有这台 GL153，包括我们奔驰的 G63，为什么奔驰的刹车片这么容易异响，而且这么好的车竟然也会出现这种问题？原因啊，就是我们 AMG 的车型啊偏性能而非静音。为了达到我们的最佳的制动效果，所以说它的卡钳可以看到都是大活塞，要么是前4后1，要么就是前6后1。制动面积啊非常大，在长时间制动或者紧急制动的时候会产生震动，而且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 AMG 的这个刹车片啊是金属片，里头啊铜铁比较多，也就是纤维比较多，这样的话遇到硬点的时候，在制动的时候也会响。还有一种情况啊，像我们 AMG 的车型啊，包括我们奔驰的刹车片，它的刹车片啊起温的这个温度啊，会比我们普通车的这个温度啊要晚一点。那么一般奔驰刹车片在70度左右的时候才能达到最佳的制动效果。那么在低于70度的时候，或者说在零下的时候，尤其是东北这种天气，那么在前进的时候，或者倒退的时候，或者说在快停没停的时候，就会发出这种滋滋滋刺耳的声音。首先给大家我一个结论啊，这种刹车片异响完全是不影响任何使用的，不影响你的制动效果。如果你真要是接受不了，小旭今天告诉大家一个最佳的解决方法，就是更换一组安德利斯的小蓝片。这套片大家伙可能也接触过啊，这个片在日本啊被誉为殿堂级的刹车片，也算是刹车片里头的天花板。除了我们的布雷博 AP 就是它了啊。那么这套片的话，我们给它选择的是 MX87系列。这套系列的话，适合我们车辆啊经常跑市区的。那么这套片脚感啊特别的柔和，特别的线性，而且这套刹车片被誉为啊图书馆静音级的刹车片。也就是说，装上它之后啊，你的刹车几乎是听不到任何的异响。那么营养刹车片啊，这个冬天会异响呢有2个原因，第一个就是材质啊。那么我们原厂片是属于金属片，那么我们这套 Analysis MX87系列啊是属于这个碳陶片。那么金属成分越少，碳陶成分越高，那么在车辆行驶的时候异响也就越少。还有一个啊，就是我们的原厂刹车片啊，它的一个起温的温度啊是大概在70度，那我们 MX87这款片的起温温度是30度，也就是说啊，车辆在行驶一段时间之后，刹车片立马进入工作状态，这样的话异响就会小很多，甚至是消失。不管你的车辆是室内行驶还是跑赛道，那么 MX87 Analysis 这个片啊都是首选。一会儿我们把这套片给客户安排上，我们来试试脚感怎么样。另外，除了异响之外啊，这个刹车片掉墨这个事儿啊，很让客户苦恼。你看这个大红的鲍鱼卡钳都是刹车沫子啊，非常影响它的颜值。那么这套片的话，其实啊也相对来说啊，除了减少噪音之外，几乎是不掉墨，包括我们轮毂上面，这样的话行驶起来啊会更加的美观。这套刹车片装完之后啊，我们来亲自测试一下啊。那么这套小蓝片安德利斯啊，也在日本啊确确实实啊作为殿堂级的刹车片，在竞技场上通常都能见到它。那么装备上我们这台53车型啊，我们在制动的时候踩着脚感的话还是比较线性的，而且相对来说比较柔软，所以说连续的这种重刹或者连续的这种刹车啊，或者说走这种长时间的下坡路，这个刹车片的衰减程度啊会比原厂的会更好一点。那么更重要的一点，这款刹车片能够解决刹车异响，尤其像我们东北这种天气啊，气温低的时候，或者洗完车倒车的时候，异响问题啊是很多车主的一个心头的一个病啊。所以这款片解决异响，而且还低粉尘，没墨，不会弄断你的轮毂，不会弄断你的卡钳。所以说，像这种性能玩家，比如说53车型或者 AMG 车型，想要解决刹车异响，想要提升刹车性能，可以去选择 Analysis 这套片。虽然贵，但是确实是好用。我是在沈阳专修奔驰的小旭。